典礼开始，大家早安，下堂早。各位来宾、各位老师、全体毕业生，大家早。毕业生起立。学生廖逸璇，本167名，在本校修业期满，成绩及格，准予毕业。全体毕业生请坐下。桔梗花的花语是永恒的爱，你们的爸爸妈妈会永远爱你们，老师和上安国小也会永远爱你们，也会永远记得你们。祝福所有的毕业生，毕业后继续努力，努力成为更好的自己。谢谢。祖涛老师，我们也爱你哦。恭喜大家要毕业了。那要祝福六年七班的孩子，希望你们可以像蒲公英一样勇敢不畏，迈向自己的未来。也希望你们像蒲公英的种子一样，在各自的领域飞得更高更远，成长茁壮。祝福大家！谢谢语文老师。好，不能比老师高哦。好，我们一起。行谢失礼，敬礼。Thank you.
学坐下。恭喜毕业，恭喜毕业。Hello.